这只在冰雪中跳跃的小精灵是欧亚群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知更鸟。如果连续几天找不到食物补充热量，它们很快就会虚脱。大约有 70% 的知更鸟活不过第一个冬天，但如果能够挺过首个严冬，它们的寿命就会大大增加。人类观测到最长寿的野生欧亚鸲活了19年。